这是不可能的。你的身心都准备好了吗？快点动手吧。战斗即将开始，10秒，5、4、3、2、1，邪恶让末日的浪潮淹没他们。出发吧！那无用的心理是我的。我的心里只有恨。古老的祭坛复苏了，控制两座祭坛就能解放龙骑士。莫斯之刃的厉害，出发吧！敢来找我，我会后悔的。就能获得巨龙的力量。这只是一场小胜利，尝尝埃希莫斯之刃的厉害。终于。来找我，你会后悔的。选择天赋，那无用的性命是我的了。还有别的事吗？那无用的性命是我的了，心里只有恨。想不要报仇？动手吧！会报仇的。没有人能挑战我。还有别的事吗？选择天赋。动手吧！死吧，蠢货！那一定很痛。很不错哦。该结束了。还有别的事吗？该结束了。
有人能挑战我。邪恶逼近了。出发吧。蠢货！你那无用的性命是我的了。被杀死了，选择天赋。我会报仇的。是吗？死吧，蠢货！毫无挑战可言。性命是我的了，还不赖。我终于完整了，终于牛津都骗我回来。轻而易举，还不赖。在埃辛诺斯的烈焰下燃烧吧，我必须挺身而出。做得好，治疗者。来找我，后悔的。很好，邪恶逼近。
厉害。死亡。你的表现很英勇。我终于完整了。各位英雄，祭坛马上就要复苏了。没有人能挑战我。快！我终于完整了。释放龙骑士，消灭你们的敌人。保持下去。还有别的事吗？你的敌人会化为灰烬。心里只有恨，手法利落，摧毁要塞。耶，很不错哦。
祭坛再次出现，是谁能掌握龙骑士的力量？尝尝埃希诺斯之刃的厉害，这还差不多，毫无挑战可言。这只是一场小胜利，死吧，蠢货！巨龙崛起的时刻到了，释放它的力量。漂亮，做得漂亮，没用的东西。终于，让敌人深陷火海。学到了不少。MVP。